永景肉身挡火车，吉兰自强号救回卧鬼翁。台中市乌日区一名68岁陈姓老翁，4日上午扫墓结束后，想起过世的父亲，导致情绪不稳，竟走到通往成功里的铁路平交道卧鬼轻生。民众发现通报警方，正在附近交诊的警员江宏杰见状，当时栅栏已经放下，立即按下紧急按钮，并奋不顾身狂奔600公尺，顺利阻挡已经启动的自强号列车。本座警员江宏杰9日当午成功里前交诊勤务，于11:30时，突然遇一名民众跑上前来说，前方400公尺平交道有人卧轨。当时平交道栏杆已经放下来，情况十分危急，那江员就跑到平交道那个紧急按钮，按下紧急按钮示警。警员江宏杰协请在旁的民众合力将陈姓老翁抬到安全处，将情绪不稳的老翁带回派出所，并通知家属到场安抚情绪，终于让陈姓老翁打消轻生念头。现今警员及时抢救，化解一场悲剧发生。动新闻台中报道。我可不靠，卖个为好人好事啊！巧虎到了。苹果新闻网免费订阅，没唬你哦。